扫描 QR Code 进入消息查证专区，轻松辨别讯息真假。大同区民权里里办公处热闹无比，里民聚集在此听中嘉集团常德万象立冠有线电视开设的媒体试读课程，学到八项辨别消息小技巧，不再轻易转传来路不明的消息。知道是假讯息，我们就不要看，不要不理他就好了。现在我们的 LINE， 尤其是他传一位给朋友，朋友传给朋友，所以以一传十，以十传百。那我们都是看网络的，然后就被大家欺骗了。让我们知道，很多问题是要我们去求证才能传出去。因为很多讯息都是假讯息哈，所以我们要特别小心，以免触法。那今天中嘉这个机会来教导我们的李明，看到这个真的非常棒的一个课程哈，我也希望说我们能够推广到每一个社区、每一个邻里，让居民不要任何讯息就转传出来，造成误导哈，那人民的恐慌。谢谢中嘉。除了用手机联系情感，不少长辈也喜欢在出游时拍照，留下美好回忆。中嘉集团也分享手机拍摄构图，与里民互动热络。怎么拍到最美美的一个相片的纪念？啊，我们学到了哦，人物不能站中间，我们的手会不会抖？然后录影的话，我们要横向，所以让我们学到最基本的，也是我们最不容易了解的。谢谢你们。啊，所以我们拍照的时候一定要那个，你要有山有天有天空，就要那个人物在旁边一点，哈啊，全部都会照出来。第一次我才学到这个，谢谢你们。数位时代，中嘉集团善尽媒体责任，深入社区教学媒体试读，举例贴近生活的案例，并提供有奖征答与社区居民同欢。记者温俊台北报道。